小舟，我有点很难的。不行不行，你认得？好难哦。刷一刷，你好，我是曾亮。今天是我们 ES 九三三潮流音乐盛典，请来了很多海外的表演嘉宾们，包括了你万分期待、人见人爱的张哲瀚，欢迎欢迎。哎，今天登陆我们新加坡室内体育馆，上台表演完之后感觉怎么样？有点顶，因为我上台前一般都会吃一碗面，是，但是因为今天得知压轴出场，可能在后台等的时间比较久，然后肚子饿，我怕肚子饿。因为没东西，提前吃了两碗面，哦，现在都很顶呀，我水都喝不下去。OK， 今天请到张哲瀚很开心，我们有一个小小的游戏，准备跟你一起玩一玩。对于玩游戏这方面有信心吗？还挺有信心的，我们游戏蛮厉害的。这个游戏呢，就是失重前幸福，你对他很熟，对不对？因为练了很多遍，唱了很多遍了。可是呢，我们今天，旋律保留住哈，歌词改一改怎么样？就是唱不同的字，可是是要失重前幸福的曲。你看，明白了。以前是不是试过？没有啦，那就好了，那就好、但是这样应该比较好。我们来看一看今天的题目哈。KJ 林俊杰的歌曲《小酒窝》。等一下，这时间小酒窝也很难的，一闪一闪亮晶晶，一闪一闪亮晶晶。不行不行，一闪一闪，不行不行不行，这些歌都太耳熟能详了。小酒窝，张睫毛，迷人的，好难哦。来，我们先看玫瑰抽到的是。My heart will go on, Celine Dion. Sorry， 我是不是跟张哲瀚抽到的一样啊？丁哥，丁哥里的 star。我只能说，我跟我的前搭档也太有默契了吧。一闪一闪亮晶晶。一闪一闪亮晶晶，满天都是小星星。哎呦，这不是根据我的那个，我很难唱进去，只能说自己编一段还好，方便一点。我觉得说我自己试了之后，我完全做不到，给我急出汗来了。你真的是够厉害了，好不好？小酒窝，张睫毛，迷人的舞，这很难很难。我会小酒窝，张睫毛。小酒窝，张睫毛。时间差一点。小酒窝，张睫毛，迷人的舞，可就要我放慢了。步调感觉像是喝醉了，终于找到心有灵犀的美好，一辈子暖暖的好，我永远爱你到老。哒哒哒哒哒，小酒窝，张睫毛，张睫毛，哇哇哇哇哇，哎，可以耶，可以耶，小酒窝。张睫毛迷人的无可救药，我放慢了步调，感觉像是喝醉了，终于找到心有灵犀的美好，一杯子暖暖的好，我用好难哦，我用永远爱你到老，可以了，天哪，超级难，好难哦。厉害了，你好厉害哦。什么？对啊，谢谢这哥，谢谢这哥，谢谢。要不要再来一题？想害我？没有啊，你看你表现这样好，我当然是给你多一题，对不对？一闪一闪亮晶晶，不然我唱悲伤的五个步骤。一闪一闪亮晶晶，好。哎呦，可以，我帮你来玩。应该可以。好，一闪一闪亮晶晶，满天都是小星星，挂在天空放光明，好像许多小眼睛，一闪一闪亮晶晶，亮晶晶，哇，太棒了，亮晶晶。Near far wherever you are, I believe that the heart does go on. Once more you open the door and you're here in my heart.Twinkle twinkle little star, how I wonder why you are
up above the world so high. Like a diamond in the sky. Twinkle, twinkle, little star. How I wonder why you are. 好，结束。哎哎哎哎哎，陈同学，你不要跑掉，你还没有唱你的。一闪一闪亮晶晶，满天都是小星星。挂在天空放光明，好像许多小眼睛。一闪一闪亮晶晶，满天都是小星星。满天都是小星星。好了，可以了，谢谢大家。好我是故意唱很难听的哦，你们以为啊？喜欢我们的视频，记得 like subscribe 我们的频道，开启小铃铛通知，视频不漏看，拜拜。